科学家要把灵魂转移给机器人，他把移魂师放在架子上，移魂师瞬间迸发出强大能量，就像一种神秘的祭司。只见墙上光影闪烁，在一阵痛苦的挣扎过后，科学家倒下了。他把人类最后的灵魂碎片给了布偶机器人，他为什么要这样做？就在不久前，科学家创造出一个超脑机器人，并且将自己的智慧复制给了他。超脑机器人制造了机器军团，可他们只有智慧，没有灵魂，很快被人用作侵略他人的工具，人类社会遭受前所未有的打击。不久后，机器人全面倒戈，以全人类为敌，甚至利用了人类发明的毒气弹，人类几乎灭绝殆尽，只剩下科学家一人。为了给地球留下希望的种子，他又创造了9个布偶机器人，并将自己的灵魂分为9份，转移到机器人身体里，希望他们可以守护地球的未来。布偶机器人9号醒来后，看到自己的身躯，觉得十分奇怪。他捡起地上的几魂石，还没来得及弄清楚怎么回事，突然被外面的声音吸引。他站在窗台上，看到世界已经千疮百孔，满目疮痍，已经没有了人类的迹象。等等，他看到远处有一个机器人，9号想叫